这条视频未满16岁的不许看，不然我怕你变得又白又瘦，还有逆天好身材。为什么赵露思、关晓彤、王俊凯这些童星脸上明明什么都没动，就是越长越好看，而普通人却是越长越残？如果你也正处于12到18岁这个变美黄金期，那这个靠吃逆袭校花大法一定要知道。首先，脸上爱出油，头上天天锃光瓦亮的，你就给我多吃猪肝、木耳、海带、西兰花这些富含维生素 B2和 B6的食物。想要变白的，那么芹菜、菠菜、莴苣、白萝卜这些感光食物就不要碰了。想要身材比别人好的，就多吃苹果、黄瓜、玉米、南瓜这些食物，膳食纤维都非常高，同样是上了1天的课，却能比别人消耗更多的能量，一个不留神就瘦下来了。坚持这些方法1周，逆袭校花不是梦哦。